我就看到一个非常夸张的新闻，就是台湾馆之前弄了一张图，涂了以后大家觉得不对啊，你是抄袭人家，抄袭人家之后呢，这个侧翼居然去出征人家。我觉得民进党的侧翼，我想我讨厌共产党，不管你是红色共产党或者绿色共产党，你都是一样不问是非，而且刚刚讲的完全以党的意志为主，然后去出征人家，出征人家没有办法，知道就知道嘛，你最后承认。可是我觉得这更可怕的是他有贪渎，我个人觉得说民进党有很多的招标，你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刚刚讲的这个人就讲，他的蹦世界，我们是招标，台湾馆招标给蹦世界，蹦世界的员工谈话说，老板，我联络上我的妹妹，她跟我讲，她真的是用别人的图，但她不知道事情会这么严重。我今天台湾馆，我发包给一个蹦世界，然后这个蹦世界随便找一个人，找她的妹妹来画图，这个妹妹随便去 copy 人家图，你知道，这个画一张图240万。240万就这样给丢出去了，我们到底还花了多少这种可怕的冤枉钱？对吧？那你刚才讲一个重点哦，不管你绿共、红共、蓝共、黄共，反正呢，只要有个共字，都说什么不讲武德，反正我先干了再说。为什么？因为今天这个东西是被大家抓包说，你台湾馆理论上应该是要什么台湾价值，台湾文学，对不对？你是爱台湾、爱人、爱乡土啊？结果你不是？我觉得那个更恶心，有人解说。你如果看的文章，你就知道我多么爱台湾。你屁啦你！对嘛？然后你竟然是引用了来自对岸、来自中国的图文，就被第一时间被抓包。那离谱在哪？第一个，这个标案要240万，你怎么会去用偷的？结果偷到之后，宝杰哥，你知道他们第一时间做了什么事情吗？杀！开始在清一色的出征原唱者，出征这个有质疑、出征挑战的人，说你们这些人都是中共同路人，然后噼里啪啦的，反正就不分青红皂白。出征了！我先骂了再说，你敢说？而且更离谱的来哦！又一想到那句话。天大地大，没有党的恩情大，爹亲娘亲没有毛主席来得亲。对对对，那更离谱来了，他还反过头来说什么？说是中国抄袭我们的，而且是发动官方文宣配合侧翼开始讲说是中国抄我们，是我们先出的，我们早在多少时间点就已经把这个图片给创作出来了。但各位啊，你知道离谱在哪里吗？离谱是结果竟然后来被人家抓包说，唔丢嘞。我比如说我2021年所使用的文件，对不对？他说我 IG 就有公布了。就把这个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假的，眼睛业障重，假的，这假的。对，第一个他 IG 你有没有看到？他把日期贴在上面，笑死了 ，IG 的日期根本不会在上面。再第二个 ，IG 正常右下方，各位你仔细看哦，是不是觉得有点空空的、白白的？为什么？因为应该有一个收藏键，所以他这个不是正经格式嘛？他这张图，宝杰哥，你知道跟什么一样吗？跟他的抄袭的图是一样，是用 P 的。就一样是 P 上去的，假的，就是你的图已经先抄袭用 P 的了，结果你的澄清我也是用 P 的，就更恶心的来了。这个蹦世界王胜武出来说什么？说哎呀，我们那个多么这个爱台湾啊，哎呀，我们那个爱乡土啊，我们这个情怀啊，我们怎么可能呢去做这些事情呢？对不对？然后开始用这些台湾价值、台湾意识来去跟外面诉求，结果是直到最后通通逮起变了康。他还讲什么？我真心的希望台湾能够更好。如果你们能够关注我其他的发文，而不是这件事才来的，你会发现我有多爱这块土地啊！对，这个叫做硬爱台湾是门好生意。对，宝哥，你知道这个可恶在哪里吗？第一个，这个蹦世界一年哦，我们讲累积的标案拿了台湾馆七年拿了1400万。代表这个叫做行之有年。再第二件事情，如果说这一张图是 P 的，宝哥我请问一下，他知不知道这个是抄来的？他就知道这是抄来的嘛，他知道这是假的嘛，然后他还跟你讲说，我多么深爱这块土地，然后更离谱来了，离谱在哪什么？还有对话记录，因为我跟你讲，这个是荒谬在哪里？第一个，到底这一张图是谁创作的？你大家在问这个问题嘛？你外包一个厂商，他应该有一个团队，有一个 team 嘛？结果不是哦，他是蹦世界驻台湾馆小编的妹妹的。妹妹所做出来的一张图，就是你看他说，你好，这个就是当初驻台湾馆的那个小编，那不就私相授受吗？等我看，我觉得这个民进党还有一点羞耻心的话，你要又把这个查下去，因为这中间一定有弊端，这一定有贪腐。这样讲，这是台湾标案网，台湾标案网，这是113年的展览数位内容建制采购案，建制采购案，你要讲，我觉得这个真的太妙了，我的预算金额225万。我的绝标金额224万，你是什么？标预算金额225万，你居然可以用224万标到，而且只有你一家标，标也就算了。老板，我联络上我妹妹了，她跟我讲，她真的是用别人的图。宝杰哥，你刚才讲到重点，这个叫做标到紧绷。来，然后我们再讲这个更荒唐的，就是说，好，你今天取得这个标案没关系，你如果正正当当的用一个职业的团队来经营就算了，结果不是，它是什么样的关系？第一个。
台文馆里面有一个蹦世界的驻点小编，也就是说他是蹦世界的人，但他在台文馆上班。结果这个小编的妹妹，为什么我们知道？因为你看到他说，老板，我刚刚联系上我妹，他跟我说真的是用别人的图，他不知道事情会这么严重。等一下，严重在哪里？你一个224万的标案，结果丢给一个小编的妹妹去网络上随便搜图，就可以赚到这些钱，有这种事情？然后你台湾馆也知情，还敢出来说谎，说你多深爱这块土地？来，各位，跟你我来。不是，是，当有人拿出来了以后，你去出征人家，羞辱人家、啊、对，就你知道自己错了，但是还是先怪人再说，先把别人修理一顿，而且还制造一张假 P 图，企图以假乱真，企图硬凹，企图扭曲，而且把所有说真相的人，你知道他们更可恶是什么吗？他们跑去出征那个中国原创者、欸、开始跑去骂说、啊、你这个中皇原创者，你怎么造假，你怎么会做这种事情啊，你怎么会抄我们台湾的、欸、这种事也敢干、欸、台湾馆还发一篇文说，哎呀，我们很荣耀，因为我们发出来的图片呢太优秀了，竟然连中国都来山寨，中国都来访问我们，还敢讲这种话？你说台文馆居然还讲这种话？哎，对，而他还敢讲说，哎，这个这是我们的荣耀哦，因为中国来抄我们哦。各位，你知道更可恶是什么吗？他们总共有47件标，国立哦，这是国立台湾文学馆爆发之后称起，然后他两度否认，两度否认来讲，原始创作者在2019年就发布在小编的 IG 上之后，就是这个东西。然后呢，他说他跟我们讲说。是你们抄袭我们的，对，而且他还诬陷原创者，各位没有看过这种人的好不好？诬陷之外，然后他还讲说什么？然后蹦世界的创办人还讲、哎，如果不是因为这件事以来，你们会发现我多爱这块土地。对，来你看，然后后面开始硬凹，我说我这个我跟你讲哦，我讲为了这种哦手上的证明哦，变成这种斗争的工具，又是政治的攻防哦，我实在觉得很委屈啦。他就一个说啊，这些阿囧啊也没有。但各位，你知道可怕在哪里吗？总共台文馆呢，包括除了这个之外，这一家得标的厂商蹦世界竟然拿了46个、47个标案，高达7000万的金额。但是这7000万的金额里面，有90%保险哥，如同都是你刚刚讲的，知道什么吗？单一厂商得标，换言之就只有一家得标，所以我现在搞懂了。我本来以为说，哎，就是因为你这个驻小编哦，人不清土清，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因为有这个小编住在那边，所以他才发包给他妹妹。但我现在不，我现在觉得不是哎、欸。会不会是因为蹦世界背后到底有什么势力神通广大？台湾馆的1400万只是其中之一，它甚至广大到可以安插到人马进去里面该的单位。我看啊，蹦世界8年的标案最大一笔是2021年国立故宫博物院的标案，哎，这个标案就拿了523万。刚才讲的黄金博物馆跟台电也砸了400多万。对，来你看，我们讲到故宫，我们讲到台文馆，我们甚至我们讲到什么黄金博物馆跟台电，这个叫做什么？已经横跨部会太过遥远，而且单一厂商得标，甚至90%只有一间公司得标，代表是什么？他怎么投怎么中，甚至是限制型招标。但是如果限制型招标，通常是因为有相关的专业知识跟背景，但你请来的竟然是找员工的亲戚，找员工的家人，甚至找员工的亲戚、员工的妹妹，那员工的妹妹还去 copy 人家的图。对，他说我就是网络上拿来的图，然后我随便 Photoshop 随便把它脸改一改就直接送了，送了也没查就直接用了。那我就问，这7000万的金额里面到底含水量有多高？有多少都是用这种做法如法炮制？好，玉凤，我当然知道绿共很无耻，可是我没有想到。无耻到这种程度，现在来讲的话，真的是一门好生意。今天520嘛，520主视觉，大家就哇，这个东西线条很漂亮，这有问题。这个东西来讲的话，你先不要看别的，你先看这个哦，这个就是大方的线条嘛，然后有蓝有绿嘛。但是你仔细去看一下，很多人就说你这个东西怎么这么的熟悉啊？你看这主线条红黄绿，好像不像法国画家的？你就直接对比啊，就是长得几乎一模一样了，我们不能讲100%，但就是一模一样嘛。然后呢，这个赖清德跟这个萧美琴他们这个肖像用线条啊，是不是像艺术家安娜的这个作品？你这两个东西哈，这个东西我们也不太能够说什么，因为你每次讲了，他们就说这个是像什么，像是经典致敬啊，什么抄袭，你懂不懂？好，那这个东西我就来看了，他们这个徽章，这两只狗跟猫狗啊，你就看这两个画面，我们下一张图放大一点，这个。狗狗跟猫跟这个图，因为萧美琴喜欢猫，对猫派跟狗派，对争取爱猫跟爱狗的人的支持，所以我弄了一个胸章别针。结果哎，导播再看，这是我们的胸章别针，这个是人家的图，这个图可不可以买？这个图可以买，很多大学生做 PowerPoint 都要上网去买这个东西，怎么卖呢？这个图呢卖2.9块美金，
3块美金，他有花钱买哦，他不是跟台文馆那个直接给他抠皮，然后还有去弄这个有买哦，这花了2.9块美金。现在美元汇率的话，1块美金换32块台币，我们就算你花了100块好了。但你知道吗，宝杰哥，他这个案子多少钱还没有出来，但是呢，上一届的案子出来的话，主事节设计总统就职的设计标案是多少钱？56万元。好，重点来了，重点呢，这一个那个创意总监还说呢，这个东西呢，其实是用公司购入商用授权的素材库作为基础，然后呢，结合设计元素重新制作了图像。你花了100块，然后呢，你最后就是拿了几个标案。难怪有人挺民进党挺成这个样子，这个、一定要你给我钱，我也挺你啦。我这个真的很厉害，我们的同事再回去看哦。这家公司呢，三叶文有限公司呢，负责人严先生呢，他的资本额是50万，然后呢，这50万的资本额，50万的公司标了这么多的案子，然后呢，这50万的资本额里面有几个？有几个股东？就一个，就他一个。然后呢，他专门，他们这间公司专门做哪些案子呢？这是从这采购网拿来的。你想想看哦，文化部的案子又来了，31万。然后呢，台电的案子27万，台电的案子89万。然后呢，再来呢，台铁的案子，这个画到了，台铁的案子94万。你光做台电、台铁、文化部，他其实这很多了。云林县政府也有做，这太厉害了。桃园市政府他也做。屏东县政府他也做，大家讲云林县啦、高雄市啦、桃园市啦、台北市，哎，好厉害哦！这个很厉害，五十万的这个资本，他一定有他非凡的一个实力，所以呢，他可以拿到这么多的一个案子。但是我们还是讲一句话啦，如果你这种总统就职的案子哦，你如果因为上一次是56万嘛，这次大家相距不远，60-70万，你至少你再看一次，你至少给我改个图吧，你不改图。你这样子弄，你觉得好意思吗？好，所以刚才讲的后者，所以为什么觉得立法院要硬起来？那立法院总是要有人管管这种事吧？我觉得他们很荒谬，是说，哎、欸，我们现在已经有监察院了，我们现在监察院已经有调查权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就是因为看到现在的监察院，看到监察院烂成这个样子，我才觉得至少立法院大家可以看得到。因为我觉得这几个案子都很荒谬，尤其台文馆啊，那个原本是台湾文学重要基地，结果去抄对岸的东西，把对岸的东西拿来当台湾文学，把那公骂你提来摆，盖通，对，乱那个人真的乱整一通，还去污蔑人家。欸、台文馆的副馆长萧淑珍，就这个人，他一讲确定我们是没有抄袭他们的。对啊，你今天就是你不是你做贼的喊抓贼嘛，对不对？你自己去抄人家，还把人家痛骂一顿，还去贬人家，最后变得自己灰头土脸。现在状况为止，就只有一个道歉啊，什么底下什么东西都没有。我觉得这种处理，我讲就是换成这种东西换成蓝营的，我跟你讲。而且我觉得老板真的，我觉得老板真的太好了，太厉害。说我在台湾的，然后呢，这件事情发生了以后，他居然讲。我算是达到里程碑了啦，我们的作品被抄袭，然后讲说我们被抄袭之后，底下讲哇，这个可爱的阿龙是蹦世界的作品，然后呢底下的这些塔绿班就全部哎、欸、同事的作品把它应用在世界上，一开始觉得很可爱，没想到还爆红了。我大家将心比心想象一个状况，这个假设是柯文哲发生，还是蒋万安发生，蒋世武发生，说他抄别人的还去骂别人，会变成什么样子？你现在的状况就是这样，明明超人喊骂人，这真的是爱台湾是一个好生意啊。那今天包括他今天的主事局也是这样，你真的是太相像了。不是，当然我不讲你抄袭啊，问题那就证明你做的很烂嘛，对不对？很烂还可以赚这个钱，所以刚才讲的，我讲立法院，假设像这种状况，立法院调你们来，真调你合约，开一个调阅小组，当然不会为这个小事啊，讲句实话。但是问题是，真的这样做也没有什么太过分。政治观点、独家内幕、国际趋势、财经焦点、重案解密、火线搜集，全方位爆内幕，话题不设限。我是张兆和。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，周六周日决战关键，等你来上线。